今天来说一说日本漫画改编的惊悚片《整容天后》，又名《狼狈恶女罗曼史》。小金子以前是一个肥胖的丑小鸭，因为一次幸运的机会，通过全身整容手术脱胎换骨，成了一个人见人爱的白天鹅，依靠天使般的脸孔和魔鬼般的身材，成功进入娱乐圈，风靡万千少女。我是一个检察官，尤其对女明星的身体最感兴趣，一种经过人工改造的身体。最近我正在调查一件整容诊所非法移植他人器官的案件，红得发烧的小金子引起了我的注意。经过我几十年临床经验的判断，这是一具人造人的身体，于是我决定从小金子入手调查，慢慢揭开这背后的利益黑幕。爆红之后的小金子名气大涨，又是拍电影，又是上杂志封面，耍大牌辱骂助理那都是家常便饭，还有喝的水要多少度之类的奇葩要求，还当着众人的面和男票在化妆间搞暧昧，情难自控之时，两人直接就在化妆间怼上了，对上了。这个撩人的过程持续了3分钟的时间，看得我是一惊一乍的，具体的细节我就不一一口述了，总之就是和 FBI 汪里有100%的相似度。为了接到更多的戏，小金子又和制片人搞起了潜规则，而这一切都是经纪人的安排，小金子也是这个经纪人一手打造出来的。时间久了，整容的后遗症也慢慢出现，经纪人眼看纸包不住火，就把小金子整容的事情告诉化妆师，还给了他一只名贵钻戒，毕竟在镜头前好不好看都取决于化妆师。医生明确告诉小金子，全身整容需要长期服用一些药物和注射药剂，也就是说这是一个无底洞，一旦停止的话就会出现后遗症，慢慢折磨致死。有神药在身的小金子依旧拍广告、拍电影、上电视，甚至还混到好莱坞，人气简直爆棚到爆炸，被观众评为最想成为的女性第一名，简直比范爷更有范。但是镁光灯下的她内心却异常孤独和无奈，孤独到想从助理那里得到爱抚。请妹妹的突然到来使小金子不知所措，一旦被媒体知道整容的事情，她的前途将会就此画上句号，而助理就很自然地成了她的出气筒。为了避婚男票，小金子要求助理向媒体爆料自己和男票恋爱的事情，与此同时小金子私下见到了自己的妹妹，一个是人造美，一个是天然丑，一个天一个地，但是有一个相同点，辣眼睛。由于脸部的地方已经发生病变，小金子需要重新回流再改造，2周一次，一次一针。医生的神之手果然见效快，效果好，小金子依旧是众多粉丝心目当中的女神。但是正所谓明星代有新人出，各地风骚一两年，娱乐圈就是这么残酷。经纪人打算大力包装小丸子这个新人，和小金子一起搭档拍广告和演出，借着小金子现有的名气一步步上位，结果就是小金子慢慢被冷落被排挤。我的调查工作进展得很顺利，把小金子身边所有人都请来局子里喝茶，工作一塌糊涂的小金子又遭遇男票的背叛，男票打算和另一个情人订婚，同时又想和小金子保持暧昧关系。孤独寂寞的小金子来到助理的家里寻求安慰，没想到助理还养了一个小白脸，看着小白脸挺顺眼的，小金子一时兴起就说想玩一下亲亲，旁边的助理一脸懵逼啊，熊熊的一火在两人体内燃烧，于是就当面哎呀不错俘获了小白脸的心之后，小金子支持他用硫酸泼男票的情人，导致情人的脸被毁容，无法和男票订婚。眼看时机已成熟，我决定亲自会会小金子，要求他出庭作证，指出那家整容诊所的非法医疗行为，但是被他一口拒绝。最后我只好爆出他整容之前的猛料，以及他男票的情人被泼硫酸的事件，虽然他在极力撇清和所有事情的关系，但是一切即将水落石出。看到自己代言的广告换成了小丸子，小金子决定疯狂到底，指使助理把小丸子的脸也毁了。慢慢的，小金子产生了幻觉，并且在节目现场完全失控，上演了一出不知道发什么疯的独角戏。另一边，想对小丸子下手的助理最后良心发现，选择了放弃。故事接近尾声，小金子彻底破盖，魔镜魔镜，谁是这个世界上最美丽的人？街灯下的橱窗有一种落寞的嘶喊，吐气在玻璃上画着你的模样，但这个模样早已经残缺不堪，凋散零落。助理无意中发现了小金子的整容资料，并且爆料给了媒体，小金子整容的新闻很快就刷爆朋友圈和头条，一众粉丝从一开始的喜爱到最后变为辱骂和鄙视，纷纷粉转黑，幻觉也变得更加严重，当然还有身上病变的黑斑。本来我想靠这一单平步青云步步高升，但是没想到提前被那帮媒体爆料出来，哟，真是功亏一篑，看来晚上要去歌舞伎町好好放松一下才行。事已至此，经纪人为小金子准备了发言稿，打算开一场新闻发布会，为整容事件做一个彻底的交代。经过一番化妆之后，小金子依旧光鲜亮丽地出现在镁光灯下，这种咔嚓的快美声早已使他麻木，他站了起来，没有说任何话，接着亮出一把小刀，毫不犹豫地刺向眼睛，当场雪花四溅，四周一切都静止了下来，鲜红的道具血点缀在精雕细琢的天使脸孔上，让人有一种想拿鼠标去蘸的冲动。伴随着轻快的背景音乐，一只白天鹅从天上缓缓坠落之地，直到曲终人散，落下帷幕。
这个世界上倒下了一个小金子，还有千千万万个小金子会站起来，比如小金子的妹妹就是一个最好的范例。但我没想到的是，小金子依旧存活着，这一次她的身份是夜店妈妈桑。看完后我只想说，有一天我去医院询问整容医生能不能鉴定出我到底有没有整容，医生直接回了我一句，去去去去，没钱免谈。我当下就明白了医生话中有话的含义，就好像 Angel 一样的 Bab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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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